也许碎片才能让回忆展颜，何妨此花拼凑明天？谁带我寻获幸福的梦，却自己迷中困锁？谁为我留下缱绻的天涯？心无石墨晚霞，思念如烟，它飞舞舌尖。若是真爱配着几分苦甜，一念婆娑，时间里推磨，追随到何处才结果？烟雾正现在晴空风边，继父女后将眼泪坠点，誓言斑驳，请我自是经过，风雨中且让我一步而挪。月娘小姐，月娘小姐，月娘小姐，月娘小姐啊，你不能睡的，你妈妈知道了一定会骂你的。桃姐，我天天这样冲啊冲，冲到我闷死了。哎呀，那是没有办法的，每个娘惹都得学一手好吃的娘惹菜，要煮好吃的娘惹菜，就必须懂得分辨香料。桃姐，这些香料我闭上眼睛都能分辨的。真的吗？那桃姐，我要考考你了。进广告吧。闭上眼睛。这是什么？宝格乐、这个，栗子、这个，虾米、这个，八角、这个。香茅。答对了，这没什么了不起的，因为这些香料的味道都很浓郁。况且啊，最重要的是在冲香料。你笑什么啊？桃姐，你看我年纪小，想唬我是吗？我看我娘娘冲这些香料都是随随便便，可是她煮的娘惹菜，人人都赞好。你笑什么？我笑你呀，都还没有真正学到你娘娘的学问呢。谁说的？我还帮我娘娘冲过香料呢。冲香料哪需要什么学问啊？反正就这样冲，把它冲烂就是了。哎呀，不是的，香料各有不同，所以冲的时间也就不一样。有些冲料不能冲得太烂，有些香料却非烂不可。你以为你娘娘轻轻松松在冲，其实不是。我也亲眼看过菊香小姐在冲香料，她也是握着我的手，亲自教我。在外人眼中，她冲香料看起来很轻松、很随便，可是那也是因为她累积很多年的本事，绝对不是偷工减料的。你不要再唬我了，反正我冲就是了。哎呀，月娘小姐，月娘小姐不是这样冲的，月娘小姐，你不要再叫我小姐了，我听了好刺耳啊。我是下人，你是主人，下人要有下人的规矩。你是主人，不管你是大人还是小孩，都不可以乱了分寸。公公塞白白拜。月娘小姐啊，你是从哪里学来的？大傻天天经过屋子外都这样念。哎呀，他是个傻子，你不能跟他学的。你是个大户人家的小姐，得有教养。那挺好听的吗？哎呀，哎呦，哎呀，月娘小姐，你不要乱冲啊！你妈妈知道了会……哈，我妈妈难道有千里眼吗？她没看见又怎么知道？哎呀，月娘小姐，不要玩了，不要玩了！菊香，你在干什么？
妈妈又把我当成娘娘了。桃姐，你帮我冲。不行的，你妈妈会。妈妈不会知道的，求求你了，我的手酸死了。菊香，你又欺负桃姐啦！我没有啊，妈妈。那是谁在冲香料啊？我都跟你说了，你不信，你妈妈一听钟啾的声音啊，就知道谁在冲香料了。哎呀，妈妈，我的手刺到了，继续绣，可是手流血了。继续绣。哇，妈妈，你怎么绣得那么漂亮，又不会被针刺到手呢？绣珠鞋不是用手在绣，是用心在绣。继续绣。月娘小姐啊！哎呦，这个啊是大少爷的宝贝，动不得的。哎，要是弄坏了就不得了啊！这个屋子还有少爷？不止少爷，还有老爷、太太、小姐、小少爷。等仗打完了，他们全部都会回来了。这里的东西啊，碰不得啊！月亮小姐，你快下楼去吧，妈妈知道了一定会骂你的啊！乖，去啊！菊香，太太，不要打了，月亮小姐知错了。小孩子不打不成器。妈妈，还有5下。桃姐，让妈妈打吧。妈妈在祖先灵前说要打我20下，做人要守信用的。知道不应该换手了。娘娘，月娘好想你。菊香，你要听话。你是大户人家的娘惹，要有教养，不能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要不然就找不到婆家。娘娘不想你受苦，知道吗？月娘小姐，月娘小姐，你别走那么快，等等我啊！桃姐，你一直叫我小姐小姐，我到底是不是小姐啊？你当然是小姐啊！
我既然是小姐，为什么不能去小姐的房间睡小姐的床，还不能动少爷的东西？因为桃姐，你答不出吧？月娘小姐，月娘小姐，等等我啊！你是菊香的女儿啊？是啊，菊香是我娘娘。你长得跟菊香一模一样，菊香又孝顺又懂事，煮学和厨艺都很好，她是一个难得的好娘惹。老娘惹，谢谢你那么夸奖我娘娘，这些糕点我全送给你吃。那怎么好意思呢？你拿去吧，还有辣椒酱也送给你吃。谢谢你，那就谢谢你了。我要2片芋头糕。好，马上来啊！月娘小姐啊，为人慷慨是好事，可是我们要维持那么大一个家，二太太又生病了，看医生吃药都要钱。没问题的，桃姐，我已经想到了，从明天开始我就多做一些糕点，还有辣椒酱，一半让你在这里卖，另一半我到那边市场摆摊。乖龙地东，你可是名门家的小姐，怎么可以抛头露面呢？哎呀，乖龙地东，什么名门小姐啊？我跟你一样是普普通通的人，要吃要喝要拉撒。小姐啊，你可是名门小姐，要顾着自己的形象，不可以乱说话。什么吃喝拉撒的？小姐就不用拉不用撒吗？那不是憋都憋死。对，小姐，你进去吧，进去吧。哎呀，这里让我来，去。哎，这头家也真是的，之前说在打仗，前期不过来，现在仗也打完，你怎么还在这里啊？没有什么老爷少爷，我日子还不是一样过。来呀，快买啊，娘惹糕点啦，快来呀！小姐不要喊啦，名门家的娘惹是不可以这样的，不然以后就找不到婆家了。芋头糕，快来买，小朋友们，不要喊啦！我来喊，来呀！桃姐，怎么喊来喊去就那么一句话？我笨嘛，哪像你啊，脑筋一转，什么都说得出口，什么香喷喷、甜丝丝的，亏你想得出来。哎，香来呀！走开！你走了不大爷，挖掉你眼睛！不要！叫我老爸就放过你。老爸，乖。
撞坏了赔得起吗？大傻，慢慢吃，我没有钱，送给你吃的不用钱。我不能反吃你的。我唱歌给你听，阳光晒，北马拜，不要唱，加起来，阳光晒，你不要再唱一首歌了。加起来，阳光晒。小娘儿，我们也没有钱呢。小娘儿，你也请我们吃木酥糕，让我们也香喷喷、甜丝丝吗？对呀，我也会唱歌。小娘儿美如雪，看到男人就流口水。小娘惹不是好惹的。桃姐，你干什么？钱够了，可以买些猪肝给二太太补补身体了。我还以为你在笑什么呢。不知道啊，我这阵子啊心里有多急呢。眼看家里的钱就快用光了，你妈妈又偏偏病倒了，家里能卖的东西二太太又一样也不准碰。要不是你想到这个赚钱的好办法，我们还真的要饿死了。那是跟娘娘学的。那时候，爸爸一走就没讯息，家里一粒米也不剩。娘娘不会说话，也听不见，可是她还是活下来了，还把我带大，所以我们也可以跟娘娘一样。你娘娘的命啊，也真是太苦了。我看二太太一定是太想念菊香小姐，才会一病不起的。如果二太太一直糊涂下去，把你当成菊香小姐，那现在就不会病得那么重了。哎呀，桃姐，你干嘛打自己啊？哎呀，我打我这张臭嘴啊！要不是我说漏了嘴，把菊香小姐已经去世的事说了出来，二太太也不会。哎呦，继续打吧，最好把所有牙齿都打掉，变成美雅姑娘，看谁还要娶你。观众提到，你没看到我这条辫子吗？我可是说起不嫁的。找一天我偷偷把你辫子剪掉，到时你不嫁也得嫁啦。哎呀，这种话你也说得出口，还得不说。我不想你变成阿娜达拉多。妈妈，喝药了。妈妈，不如上楼休息吧，那里比较通风，比较亮，对身体好。不，妈妈本来就是个下人，睡这里心安。妈妈，怎么了？元娘，你长得真像你娘娘。妈妈，
我是娘娘生的，我当然想她。虽然娘娘不在了，可是还有我，月娘会带娘娘照顾妈妈一辈子的。我才不要你陪我一辈子。妈妈，你就好好休息吧，这个就别做了。我要亲手给你做件嫁妆。等你好了再说吧。我怕我来不及。妈妈，你再这样说，我可要生气了。好，不说不说。妈妈，你就听我的话，去医院好吗？住在医院要花钱。再说，我的病，医生也没办法的。喝药，小心烫。得想个法子，让妈妈去医院才行。今晚要让你小娘知道我们的厉害。今天我们就开心了。请你们喝滚水。就知道那两个无赖会来。对这些坏蛋，一定要做最坏的打算。二太太啊，是你周周的贴身女佣。听说她年轻的时候啊，长得很漂亮，头家知道了，就抢来。你周周知道了，就让你妈妈当上了二太太。听说你周周很疼你妈妈的，不过她死后，二太太就没有好日子过了。我知道，他们还把妈妈当成下人一样，还有我娘娘也是，所以。楼上的少爷小姐房间，我娘娘从来就没有睡过。其实菊香小姐啊也不稀罕，她连吃饭啊都会跟我们这些下人一起吃。她说这样吃会比较开心。菊香小姐从来都不会把我们当成下人。什么声音啊？电话声。我太久没有听，我都忘了。怎么办？桃姐，你还不去接？
喂，我是阿桃。你是小头家？好，都好。你们要回来了。天气嘛，热死人了。不止热，还臭啊！真不知道我们为什么要回来。我本来这个礼拜六还有一个 party 的。大姐，你在看什么？你少管我！大哥 ，Robert 啊 ，Robert， Daddy， 我过去打声招呼。我爹地来接我了，张先生，车子在等你了。嗯，那你们呢？哦，我们还在等车子。这样啊，那我先走了。 ，Robert 啊，你等等啊，这是我玛丽贾家的电话。那好，我会打给你的。拜拜。算了吧，改天再去拜访他们好不好？哎，在那儿呢。查理兄，哎，查理兄，哎，查理兄，你是谁啊？查理兄啊，你不认得我了？我是金城啊，我父亲是黄元。哦，这么巧啊！是啊，真是难得啊！哎，我们是同一艘船回来的。哎，我儿子跟你们家公子还是在同一所学院念书的。对不起，我还有饭局，不跟你多说了。走吧。嗯，再见了。这。哎，有空来马六甲玩啊？这查理章究竟是什么东西啊？竟然这么嚣张！哎，人家嚣张得起嘛？你可知道，他可是全星座最有势力的人呐。我上去跟他盘关系啊！你们先上车。好了，车子来了，可以走了。妈，这里的天气怎么那么热啊？就是啊，我们都快被烤熟了。怎么了？去了几年英国，都变成英国人了吗？别忘了，你们都是在这里出世的啊！那么久以前的事，谁还记得啊？大哥，我的手快酸死了，你快帮我拿。帮你，我还想有人帮我拿呢。就那么一件行李，那么辛苦吗？妈来帮你。妈，你怎么帮大哥不帮我啊？哪有那么多手了？小姐，辛苦你了，我马上就来。太太们晚上都不下楼上厕所了。榴莲小姐，我马上就来啊。
槟榔。幸亏我记得，月亮小姐，我马上就来啊！哎呀，又忘了！哎呀，小姐们的猪血，猪血！哎呀，桃姐，别做了。他们是什么东西？为什么要把他们当成皇帝、皇后、王子、公主一般伺候？月亮小姐，你放着吧，这些做活我来做行了。你也别做，我可是下人。下人？什么下人啊？日本军来了，他们就跑了，丢下妈妈和你在这里自生自灭，连钱也不寄回来。其他佣人一个个都跑了，就剩下你。他们管过你的死活吗？管过妈妈的死活吗？现在仗打完了，日本人走了，又没事了，他们又回来，当回皇帝、皇后、公主、小姐的。快龙地洞啊！你这些话在我面前说就算了，你千万不可以在他们面前说啊，不然太太听到的话，太太一定……桃姐，你怎么那么怕？你到底怕什么啊？我这条腿只是给太太打断的。月亮小姐，你一定要忍，要忍着。你如果也像菊香小姐一样，那二太太就乖乖拢地洞了，你明白吗？你要忍。我忍，我一定要忍。为了妈妈，我一定要忍。我一定很丑吧？才不会。病了那么久，你不过脸色苍白了一点，等你涂了胭脂，看上去一定很漂亮。你就会让妈妈开心。你不信啊？那就试试看。妈妈。是不是很漂亮？你这发髻梳得真好。现在年轻娘惹，已经没有几个能梳出这手艺了。那还不是你和桃姐教的？梳得不好就要打人。被打的时候，就会怨我。以后，等你婆婆、姑姑，还有丈夫的亲戚朋友称赞时，就会感激我。回来了，快扶我出去吧。哦。一样，还是一样。回来自己的家真的是舒服自在，坐在这张椅子上，也比那些洋人的沙发舒服多了啊。阿桃，
是少奶奶，是太太。怎么只有你一个人啊？其他人呢？都跑光了，现在家里只剩下我二太太和月娘小姐。月娘小姐？哪里跑出个月娘小姐啊？月娘小姐是什么？是我。我是菊香的女儿，我爸爸是上本阳介。你怎么可能？当时不是把他给丢下海了吗？原来是他。先生，大姐。你还好吗？好，好。清晨，秀凤，你们回来了。姨婆，姨婆，姨婆，你就是珍珠。玉珠，天宝，你们长得这么大了，月娘，你快叫外公外婆，姑爷，外公。外公外婆，不要乱认亲戚。可不是嘛，我们都还没有搞清楚你到底是谁。少爷啊，你看她活生生就是菊香小姐的样子，当然是菊香小姐的女儿，也就是你的外甥女啊。阿桃，这么多年了，你还是死性不改。不说了，不说了。先生大姐。月娘真的是菊香的女儿，菊香和月娘她爸死在军人的手里，只剩下月娘孤零零的一个人。菊香在临走前叫到她回来投靠我，那个时候她还这么小，来到这里的时候已经有2天没有吃东西了。刚才阿桃说我们家的佣人都跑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工钱都拿不到，谁还会留下？不是每个人都像我阿桃那么忠心的。不说了，不说了。拿不到工钱，这怎么可能呢？我们去英国之前不是给你们留了钱吗？日军和地痞流氓天天来敲诈，还有王管家偷了家里很多东西。这狗东西，亏我还那么相信他。皇家在这里可说是有头有脸，怎么搞到这么可怜？传出去的话不是成了笑话吗？我每个月不是有寄钱给你吗？没有啊，我没有收到啊。哎，这怎么可能啊？这钱还是我亲自到邮局去寄的，怎么会没有收到呢？是啊，我看不是没收到，而是收到了却不知道花到什么地方去了。我真的没有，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，我真的没有，我没有。太太不是这个意思啊，太太啊，二太太的精神好不容易才好了些，不能再受刺激了。先进去祭拜祖先吧，这件事慢慢再说。
休息吧，这里让我来就行了。他们那么多人，你一个人怎么应付得来呢？而且我知道他们的口味，妈妈行的。天宝少爷，你说什么啊？我说这些 rubbish 为什么会在我房间？拉比是什么啊 ？rubbish 就是垃圾。这不是垃圾，这些啊是你小时候的衣服，每逢新年你都会穿着去拜年的。穿这样拜年？是。Crazy！ 统统丢掉！老陶，哦，倒杯水来。哦，阿桃，啊，我的行李箱呢？来啦！来了。赶快把我的行李箱打开，把衣服挂上去，小心一点啊！里头的衣服都是很名贵的。珍珠小姐，现在全屋上下只有我一个下人，我还有很多事要做。楼下不是有2个吗？他们是太太和小姐。我管他什么太太小姐，总之你先帮我整理行李。大小姐，还不快点！大姐，你的行李我帮你整理吧。妈妈还有爸妈的行李都要桃姐帮忙整理的。桃姐，你去忙你的吧。玉珠小姐，麻烦你了。乖乖落地到，总算有个像人的了。我们人在英国啊，他在这就当起英女皇啦。想要收留谁就收留谁，连招呼也不打一声。他还有没有把你放在眼里呀？他家香港两地又是打战，允许断绝，这也是没有办法的。你还真会帮他找理由啊！唉，坐了几天的船了，到现在还是头重脚轻的。那你是打算把那小野种给留在这？菊香已经死了，以前的事算了吧。算了。唉，你也可真善忘啊！要不是日本人，我们需要离开这逃到英国去吗？还有秀凤肚子里面的孩子怎么会没了呢？而且还是个男孩啊！跟日本人生的野种。可以让他留在这个家吗？我们在这个地方也算是有头有脸，要是让人家知道了，那你的脸要往哪搁啊？我临走之前带一个天然烂菊香回来，况且这么多年也多亏他帮我们看见这间主屋。你看看王家、林家，屋子被烧的烧，抢的抢，什么也没剩下来。怎么说，她也是一个女人，要看着这间主屋，真的是不容易。我头疼的要命，我进去里面休息了。愿意合上眼才能美梦无边，别让回忆怒了从前。也许碎片才能让回忆展颜，何妨此花拼凑。